观众朋友们好，今天是2021年6月15日，欢迎收看亚洲新闻，我是主播王荣生，马上带您来关注今天的亚洲新闻。中国与北约停止渲染中国威胁论，北大西洋公约组织的一份峰会公报把中国称为系统性挑战。对此，中国驻欧盟使团回应称，北约应理性看待中国发展，停止渲染各种形式的中国威胁论。根据中国驻欧盟使团网站报道，使团发言人称，注意到北约布鲁塞尔峰会公报有关涉华内容，北约称中国构成了所谓的系统性挑战，是对中国和平发展的诋毁，对国际形势和自身角色的误判，更是冷战思维延续和集团政治心理作祟。发言人称，中国始终不欲奉行防疫性国防政策，中国推进国防和军队现代化是正当合理、公开透明的。2021年中国国防预算为 1.35 亿元人民币， GDP 占比约为 1.3%， 不到北约的及格线。相比之下，北约30国2021年军费总额预计高达 1.17 万亿美元，那占全球军费总额的一半以上，是中国的 5.6 倍。中国的核武器数量与美国等北约国家完全不在一个量级。根据瑞典和美国等国际智库统计，而北约成员国核弹头数量是中国的近20倍。发言人许称，中国始终致力于和平发展，但中国永远不会忘记中国驻南斯拉夫使馆被炸的历史惨剧，永远不会忘记中国的同胞家破人亡的人间悲剧。中国永远不会放弃维护和平的权利，将始终坚定不移地捍卫自身主权、安全和发展利益。中国会始终密切关注北约战略调整，始终密切关注北约对华政策调整。中国不会对谁形成系统性挑战，但如果谁要对中国进行系统性挑战，中国不会无动于衷。中方奉劝北约理性看待中国发展，停止渲染各种形式的中国威胁论，不要将中国的正当利益和合法权利作为操弄集团政治、人为制造对立、刺激地缘竞争的借口，把更多精力用在推进对话与合作的正道上，多做真正有利于维护国际和地区安全与稳定的事。昂山素姬受审，阳光县示威浪潮。缅甸国务资政昂山素姬在2月军方发动政变夺权后，她被控以多项罪名，那法院昨天开始审理首批刑事控罪，包括昂山素姬被控违反防疫规定举办选举造势活动、非法持有无线电对讲机等等。昂山素姬的代表律师预期这一场审判会持续到7月26日，倘若罪成，他可被判狱10年监禁。昂山素姬还面临其他更严重的控罪，包括意图煽动群众、违反政府机密法，以及收受60万美元以及11.4公斤黄金的贿赂等。那预计会在今日开审。律师团队指摘，最近当局对昂山素姬加控最高可判监15年的贪腐指控荒谬，目的是在于抹黑和逼昂山素姬退出政坛。有人权组织呼吁缅甸当局立即释放昂山素姬，而最大城市仰光昨日有反对军政府的示威活动。东南亚多国工厂感染群疫情告急，那经济与出口首当其冲。东南亚国家今年以来疫情转急，近几个月情况加速恶化，其中数个作为主要生产基地的国家更不断出现工厂感染群，工人成为最大染疫群体之一，那经济生产和出口也直接受到冲击。越南可说是去年抗疫最成功的东南亚国家之一，这使它可以比邻国早一步重启经济活动。可是今年五月初以来，越南很多工厂出现冠病感染群，以致疫情急剧恶化，累积确诊病例大幅增加至接近10000起。马来西亚虽然实施防疫管制措施多时，但确诊病例却有增无减，近期单日新增病例更一度超过9000起，那迫使政府再延长全面封锁。英国卫报的报道就指出，冠病疫情导致某些商品的需求增加，尤其是出口到欧洲市场的商品，包括居家办公必要的装备如打印机、医疗工作者需要的医疗用品如手套，还有人们为不备之需而囤积的食品如罐头等等，导致吃紧的供应链承受更大的压力。那在这样的背景之下，即使全国进入封锁，一些领域如马来西亚的制造业还是必须在受限环境中继续运作，这对于防疫自然是隐患，那而事实也证明这是防疫的缺口。泰国境内至今有超过130家工厂出现感染群，其中包括泰国最大的农业综合企业正大集团 CB Foods。成衣业是柬埔寨主要的经济支柱。那冠病疫情爆发初期，由于许多客户突然取消了订单，导致制衣业陷入了危机。
柬埔寨去年有超过100家工厂倒闭，另有400多家工厂暂停招工，通常一停就是几个月。联合国开发计划署预测，官兵疫情将导致柬埔寨的贫穷率几乎翻倍，那扩大至 17.6% 的人口。这些东南亚国家目前已经启动了大规模疫苗接种计划，但由于确诊病例持续激增，而疫苗供应有限，权益组织担心各地工厂的客工将无法获得平等的疫苗接种机会，尤其是目前失去工作的无证外国工人。不过，如何登记这些无证工人是另一个问题。例如，泰国和马来西亚当局都呼吁无证客工向当局登记，可是这些外国劳工担心现身后会受拘捕以及惩罚。香港教育局委任专人专责落实国安教育。那根据《星岛日报》的报道，香港教育局在六名副秘书长外增设一名特别职务副秘书长，由原任的首席助理秘书长陈慕言升任，负责落实香港国安法及相关事宜。陈慕言负责统筹提升学校行政和管制的特别资源措施，制定官立学校发展策略，以及检视当局专业人员发展。香港教育局就回应称，由于启动和落实国安教育工作的重要性，那逐按政府既定的严谨制度开设特别职务副秘书长，新职位属于为期6个月的有时限首长级偏外职位，那任期已在4月1日生效至9月30日，倘若有更长远的需要，将会向立法院寻求支持开设职位。香港教育局就重申，国家安全是头等大事，香港国安法清楚列明特区应当通过学校开展国安教育，特区政府应当采取必要措施加强宣传、指导、监督和管理。再来，我们换个焦点，辉瑞阿斯利康高度有效预防 Delta 毒株住院病例。那英国卫生当局就说，接种了2剂辉瑞或阿斯利康疫苗，在预防冠病变种毒株 Delta 住院病例非常有效。英国公共卫生部周一发布的数据就显示，接种2剂辉瑞疫苗对预防住院的有效率达 96%， 而接种2剂的阿斯利康疫苗的有效率达 92%。 数据显示，这些结果与最初出现在英国的变种病毒 Alpha 所提供的保护相当。那英国当局针对超过14000起的 Delta 病例进行分析，其中166人在4月12日至6月4日期间住院。那根据5月研究结果显示，针对来自 Delta 变体的有症状疾病，两种疫苗在接种第一剂3周后的有效性为 33%。 研究也发现，接种第二剂辉瑞疫苗2周后的有效率达 88%， 而阿斯利康在相同情况下的有效率达 60%。 英国当局就说，正在进一步开展工作，以建立对 Delta 死亡的保护水平，但预计将与其他变体一样高。那根据发表在医学期刊《柳叶刀》的研究，感染了 Delta 变体的人住院的可能性是感染 Alpha 变体的人的2倍多。泰国与欧盟推动 WTO 成为促进多边贸易组织。那泰国副总理兼商务部部长朱琳就透露，他与欧盟驻泰大使皮尔卡会面，并讨论了四方面问题，双方一致同意推动世界贸易组织 WTO 成为促进多边贸易的组织，加快世界贸易改革，加快完成渔业补贴等等。那双方还讨论了欧盟在解决环境问题、气候变化、塑料垃圾、有机农业等方面措施，双方将在这些方面建立合作的机会。那双方也一致认为要推动泰欧自贸协定谈判进程，为泰国企业扩大贸易提供机会，吸引欧盟投资，增加就业机会，并在疫情之后重整国家经济。双方一致认为 WTO 应该在减轻疫情方面发挥更大的作用，特别是分发推广疫苗方面。而最后，泰国正计划在7月至12月举办贸促活动，并邀请欧盟企业家参加虚拟贸易展、在线商务配对 OBM 等在线贸易促进活动，那以扭转疫情带来的商业危机作为商业领域的新机遇。新闻的最后，我们一起来关注印度最大家庭男主逝世，疑39寡妇。那可能是全球最大家庭的一家之主查纳，在印度东北部的米佐拉姆邦逝世，那享年76岁，遗下了39名的寡妇。那米佐拉姆邦首席部长佐拉姆唐加证实查纳于周日逝世，推文表示怀着沉重的心情致哀。印度教徒报指查纳患有糖尿病和高血压，那上周病发送院不久便证实死亡，
根据资料，他有39位妻子、94位子女、33位孙子和1位曾孙，加上媳妇连同他自己在内，共有182人。他们一家住在一栋4层楼高的排屋中，里面有100间睡房。他的大老婆像总管一样，给其他小老婆分配家务，将家里打理得井井有条。他们光一餐就要吃掉30只鸡、60斤番薯和约100公斤的米。他在74岁受访时说，还表示想娶更多老婆。那查纳领导的教派于1942年由他的父亲创立，据信有2000名信徒，大部分是同村的居民，跟着自给自足的生活。那查纳2011年受访时曾表示，非常幸运能成为这些女人的丈夫，儿孙满堂。他觉得自己是上帝的一个特别的孩子，上帝给了自己一个机会去照顾好多人。好的，那以上就是今天亚洲新闻的全部内容。我是王荣生，感谢您的收看，我们明天同一时间再会。